前的车手积分榜上。本站比赛净赚了25分的汉密尔顿以188分排名榜首。进入广告，广告，腾讯视频 VQQ.com 网络链接似乎出现问题，你可以刷新或使用兼容模式播放试试，使用客户端播放更稳定，立即下载错误码 XXXX。 我有反馈，暂停下一集 0:1:39 分直播，1:39分弹幕，高清超清 720p， 高清 480p， 标清 270p， 倍速 0.5x 1.0x 1.25x 5x 2.0x 倍速播放。在这里全屏到腾讯视频观看此视频，下一个即将播放，取消广告。广告采访汉密尔顿，发车位置异常艰难，14位发车夺冠，我做到了 50%、75%、100%。 VDS0027K4G6KS 播放模式 Chromeos 分辨率 1920x1080 视频宽高 848x480 音量 50% 视频协议 https://vdnapd6214206574946A429A6B5373D0271491 VSMTCDNS.COM 下载速度，缓冲质量，真属错误码。版本号 3.4.37 2018年7月21日15:01:57播放流水 4D58142A37C 2030B927D9DD 8343A4DAC70201。本地日志点击下载，点击清除。腾讯视频观看完整版采访汉密尔顿，发车位置异常艰难，14位发车夺冠，我做到了。按住画面移动小窗 xwindowvdata 等于 ing.http:/news.gtim.g.com newsapp.ls 0449-3369-6409-4800 video source type 1It, F0027K4G6KS 视频采访汉密尔顿，发车位置异常艰难，14位发车夺冠，我做到了。时长约1分39秒。腾讯体育讯，北京时间7月22日消息，在今日进行的2018赛季 F1 德国大奖赛正赛中，维特尔在领先的大好局面下撞车退赛，从第14位起步的汉密尔顿连着13位神奇夺冠，博塔斯获得第二名，帮助梅赛德斯完成了一加二的方程式，莱科宁获得第三名，维斯塔潘获得第四名，里卡多因为赛车故障退赛。在目前的车手积分榜上，本站比赛竟占了25分的汉密尔顿以188分排名榜首，从上一站比赛落后维特尔8分的如今领先了17分。维特尔171分排名第二，莱科宁131分排名第三，接下来依次是博塔斯的122分和里卡多的106分。李田佑副车手积分表。